当中高龄有占60%耶。乐龄运动危机多，不动反而更伤身吗？魔术，没错，你现在看到的是 Wish 在变魔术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听说只要一个动作就能够判断一个人的寿命到底是长是短。电视机前面的观众朋友们，你们会想要知道吗？是哪个动作呢？是真的吗？没错，巴西有个医师设计一个坐下起立测试，用来测试身体的活动力跟肌耐力，也可以评估寿命哦。请 Wish 跟着我的指示这样做，来，我们先站着，双腿交叉，交叉，好。然后这样子很好，然后要快速的坐下去，但不可以丧失平衡哦。好的，好，来，三二一，坐。哎，很好很好，或许得到了满分，但接下来扣分的重点是你起来不可以失去平衡，也不可以用手支撑，所以请魏许用你现在的动作回到刚才的起始动作站起来，不可以撑哦，不可以用任何东西支撑，不可以撑，也不可以摇摇晃晃哦。来喽，三二一。扣0.5分哦，魏许刚刚失去了平衡，扣零。医生，不好意思，总共几分？总共10分。好，我还有9.5分，三，再扣0.5分。很好很好，魏许刚刚起来很不错，不过还是稍微有点不平衡，我们再扣0.5分。但是他刚才都没有用手跟脚做支撑，所以他没有扣到那个1分的分数，所以这样下来应该是8.5分，这样算是不错，不错吗？不错不错，这样非常好。那医生，根据这个研究显示啊，如果你是得到8分以上的话，那表示你的身体是一个很健康、很好的状态。哦。但如果是3分到8分之间的话，哎，你未来6年的这个死亡率可能比你同龄的人会多2倍哦。啊，这么严重？多2倍。但是如果你是3分以下，那更惨了，你的死亡率可能会到达6倍。那电视机前面各位长辈，如果觉得这个动作怕闪到腰有点可怕，我们有另外一个更简单的测试。哦。放一个椅子，然后你就这样子坐下起来。坐下起来，好，我们做5次。好，如果你能够在12秒以内完成这5个坐下起立，哎，那你就成功了哦，那也是正常人。但如果超过12秒，我们可能就要去评估你有没有肌少症的风险哦。原来如此，那大家在家里一起试试看吧。欢迎收看《健康零距离》，欢迎我们今天的健康救星。今天我们的健康大来宾，大家好，我是艺人林姿佑。乐龄运动正夯哦，但是你不好好保养，小心一身伤。哎，姿佑姐常常在家里开直播，跟你的那个观众互动。那你的观众其实蛮多是乐龄族的，对不对？那他们有没有跟你讲说啊，他们有常常去运动，或是不常去运动？你观察到的现象是什么？对啊，大概比例是多少？哎，其实我发现喜欢去运动的蛮多的耶，对，反而是他们会叫我要去运动，那督促你。哎，对，他们会说：“秋姐啊，你不要一天到晚这里酸那里痛，不要一直只顾着赚钱啊，你应该出来运动。”我说：“不要怕，我们家都有运动。”我说：“你没看到我后面有跑步机吗？我有跑步机啊，我们家都有哦。”对，但是你有在用吗？但是我的脚一直没有办法走到那里去。真的，妈妈们休息的时候就想要滑手机，喝妈妈 juice。真的，我买菜已经重训了，我走路拖地也有很认真在练。对，你每天那么努力打扫这个浴室厨房那么认真，是不是？不然我们家怎么会干净呢？我已经忙得跟狗狗一样了，我为什么还要很认真的在那边滑滑滑跑跑跑，喘了个要死，然后又要躺3天。姿佑姐讲的就是我们很多妈妈们的心声啦，但是我们今天这一集就是要告诉你，哎，不运动的话会有什么样我们意想不到的后果。没错。那其实也有蛮多人，我们刚刚讲啊，有60%的人是喜欢运动，而且是高龄族哦，蛮多人还是有这种健康意识的啦。那他们都做什么运动呢 ？Wish， 我们有排出这个5个乐龄族非常喜欢的运动哦，有总共5个。第一个呢，广场舞，就是在台湾的话，就是公园早上做一些早操，做一些太极。是，你会去吗？其实我会看呢、啊，其实我们眼神支持他也不错。其实我跟你说，我有支持。其实我觉得广场舞蛮好的，你知道吗？是不是？因为有时候听到那个音乐是很开心。对对对对对。有人有伴嘛，一起。对对对，所以我会多看2眼。嗯。其实这个可以问问看布布老师，因为布布老师都在长期在社区服务，然后你的客人大部分都是银发族或乐龄族啦。那真的蛮多人是每天都会修，就来去跟金文啊，去那个公园，然后跳个舞这样子。其实他们最常做的啦，我们到目前最
最常做的只有一个，就是走路。如果长辈真的要选运动，我会建议你哦，直接选重训，或是走路的时候，我还蛮建议大家，其实你可以背一个这个。这个是什么？还有点背包啊，对，登山包。背包本身就有重量，还是它里面有两瓶沙拉油？沙拉油？你说你平常会放沙拉油在里面？不会，但是长辈会，因为他们会去买菜。那因为这个这个不错，它还护腰。对，平常我们的包包啊，它其实重量只有在肩膀，可是因为长辈吼，它其实锻炼的叫核心。那因为这个部分它有一个腰扣。对，那刚开始它是服贴你的身体，所以它等于是把重心放在你的腰，放在你的核心、肚子，还有它上面还有一个胸扣，好，它放在你的那个肩膀、胸肌跟核心。不会啦，这两瓶沙拉油很轻，对，因为其实有时候上山，我们有时候要背帐篷，或是背一些这个食粮、高丽菜，其实那个瓦斯桶其实至少都是10公斤。瓦斯罐啊，不是瓦斯桶。瓦斯桶，瓦斯桶，瓦斯桶，瓦斯桶有点重。你有叫瓦斯桶那种吗？卡式炉瓦斯罐，对，所以其实这个核心蛮重要，不建议长辈用提的。波波老师他推荐的蛮好的，主要就是要训练核心。那蛮多的这个乐龄族都知道这件事，所以在我们的爬山都有。对对对，来我们的前五名跟大家讲一下，建议大家。做，而且或是大家常常做的，总共有哪些？对，除了刚刚讲到的广场舞，还有爬山和健走之外呢，还有脚踏车以及游泳，也是大家非常喜欢做的运动哦。没错。那我们来问一下这个陈医师啦，你怎么看这五种运动？我们说广场舞、脚踏车、爬山、游泳跟健走，这都是适合乐龄族的活动吗？对，其实都是非常好的运动啊。不过就我们复健科医师的立场哦，我们其实蛮多门诊像这个姿幼姐这样的病患，我就不想出去嘛。我踏出第一步，我都觉得有困难。真的，那你们年轻人可以一次运动一小时，我怎么做得到？你少骗我。那我今天出去运动，膝盖受伤怎么办？对啊，那我都会跟受伤。对，我都会跟大家说，好，你今天不用运动一小时，你今天运动10分钟也可以。好，一般人运动一小时，那你10分钟乘以6，那你一样嘛，对不对？10×6也是60分钟。我们医学上真的有研究显示，你光开始这10分钟。那你一天做6次，当然效果不会像连续60分钟那么好，但是已经有达到这个及格的标准了。所以像姿幼姐这种状况，我都建议说，没关系，你出去，一小时不行，那我们先从10分钟开始。但有很多理由薄理由少，就说，我家5层楼，我要爬楼梯，我出门我膝盖就好痛，那我怎么办？对，下楼梯很伤膝盖，很累耶。我们现在有些人家里是没有电梯的，爬4层楼，没错，就已经累死了。你没有电梯，那你总有地板吧？哦，家里总有地板吧？我们铺个垫子，我们可以做现在很夯的超慢跑。哦，超慢跑它这个运动强度虽然没那么高，但它的重点其实我们叫做时间换取空间。你强度低，但是你不管今天是80岁，你骨质疏松，你膝盖换过，或你退化性关节炎，你不要跟我说你连在垫子上走个5步你都不行。哦，一定可以找到适合你的运动。那我们从入门开始，先求有，再求好。慢慢进到90分。对啊。那黄医师身为预防医学，我现在看蛮多的医院都有这种预防医学科，那他们好像主要也都是在会推广这个运动。应该是我们会调整病人的生活形态，就是很多的疾病其实都是我们的生活形态来的。可是我觉得陈医师说的很好，就是我们要先克服病人的心理障碍。心理障碍。他就会觉得说啊，我就已经这么累了，劳动了，对，我已经劳动，是劳动的时间，谁不想要坐下来看韩剧？劳动其实不等于运动，心有余而力不足。对，而且其实运动真的有很多好处，除了大家我们一般所想象的，就是骨质疏松或是肌肉流失这些可以防范之外，其实运动同样的对于长者乐龄朋友来说，他的平衡也会比较好，对，所以比较不容易摔倒，比较不容易出车祸，心情也会比较好，对，也会让自己比较放松。另外，就他大脑也比较不会退化，认知也比较不会退化。好，所以大家都知道啦，运动很棒，运动很赞。可是我知道很多人跟我们一样，哦，运动一下就想要逃跑，好累，根本不想要前进。是，我们。今天呢，就是要带大家突破这件事情。但是首先，我们要先建立完整的对于运动的正确观念，你才不会受伤哦。来 ，Wish， 年纪太大的人不能够运动吗？请作答，一二三，对的吗？当然是错的。我觉得错的。我们来听听姿幼姐为什么觉得年纪太大的人不太能运动。你们好不合群哎。姐，你的年纪大是大概几岁？你觉得？不太运动的人大概45岁以上都是年纪大了。45岁就不动了吗？其实现在很多人在办公室的很多人都不太动啊。哇。而且我觉得年纪大的你忽然去运动，其实很容易受伤。这倒没错。我真心觉得，而且你一受伤，你之后是只会越来越老。
对，所以年龄越大，你在运动的，我觉得要斟酌啦。资佑姐也算是自己有一套思考的逻辑啦，但是我们立刻就要取真人真事来做一个反例，来跟这个资佑姐讲，你可能要改善一下哦。人家说哈，人生七十才开始，这是真正的。有些人想说，我过去五十年、七十年我都没有运动，我现在老了跟人家运动什么，对不对？但是我们要告诉你，这个例子很厉害哦。爱尔兰有一个男的叫做摩根，他现在已经93岁了。那他以前呢，当然也有正当的工作，但是他退休之后发现说，哇，好闲哦，那怎么办呢？他73岁开始来做室内的划船运动。哎，划船运动是很激烈。73岁，哎，划船运动很激烈的，很累的。他有没有来示范一下？划船运动超累，但是我跟你讲，他不但没有受伤，而且呢，他参加了大大小小的比赛，拿了4届的世界冠军。他现在93岁，他的体力相当于40岁的健康人士。你看他还可以拉那个那么厉害的那个，很厉害耶！九十三岁那个超级累，那个我差不多，那很重，10分钟我就已经体力快用完了。对，那个超累。哎，其实我觉得外国人的这个运动的观念好像比亚洲强很多，亚洲人比较认为是劳动，但是外国人会腾出一个时间去运动。其实哈，跟大家分享一个最近的一个案例哈，马拉松大家觉得算激烈运动吧？好，我最近有个病人65岁去跑波士顿马拉松。哎呦！然后马拉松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概念哦，能跑到3小时以内完成算非常厉害。我这位阿北就去了波士顿，3小时以内完成马拉松。然后平常在台湾怎么训练？一个月跑400公里，这么认真吗？那他一天要跑多少个小时啊？他基本上每天都13起跳。起跳，有时候他们会训练，有时候20，有时候13这样子去训练。哇，但你说这个阿北会不会受伤？我觉得他非常厉害的是，他知道平常运动前要暖身，平常要怎么去收操，然后平常你除了做跑步，那你该做的肌群重量训练要做得好，还包括营养补充。所以我这位超马阿北，他基本上来找我，我都是帮他寻一寻而已，他很少真正的受伤。有运动的话比较不容易受伤。对，所以其实我想观念在变，也不只是国外，台湾其实运动的族群真的也是越来越多，风气有变好。对，有越来越好，不管是健身房啊或跑步，大家会发现，怎么你下班累得跟狗一样，隔壁阿北跑得跟风一样。没错，还有羽球啊、网球啊、跳绳啊，大家都很爱约。没错。我父亲其实快80岁了，他也是位医师，然后他每一天都给自己个时间，他走路上班，就是走路去诊所。所以我爸在80岁还开始看，还继续看病人。然后病人非常喜欢，很厉害，喜欢找他。然后我爸最厉害的就是说，我们在17楼，我们诊所在17楼，爬上去吗？没有，他有些时候会坐电梯，坐低楼层电梯到13楼，然后再走4、5层楼上去。Okay. 但是我要说的，因为我们17楼嘛，我们有一次就是因为不是停电，是我们有一楼的水管破掉，所以我们4层楼的电梯一次都坏掉，就有人去排货梯，然后我们就不想要，想说就不要排货梯，我们就走上去。你可以看到我们跟我自己跟我们的护理人员爬17楼都就很喘，然后跟病人讲话说你还好吗？这样，然后我父亲就很轻松的走上17楼说哦电梯坏掉哦，你们好自为之，然后就很轻松的跟病人讲话，真的有差快80岁。好，所以呢，这个回应到我们接下来这个提问了。来，先提出来，如果有练，会不会真的有差呢？来，而且年纪大的话，肌肉会不断的流失吗？老了一定会流失肌肉吗？请作答，1、2、3。我觉得会耶。我们大家的答案都是差不多，但我们有一个人举中间。是哦。来，我们先问问看这个好黄医师，为什么你会觉得老了一定会流失肌肉？不一定。应该是说我们到40岁以后，我们每一年会造8%的肌肉量流失。但是你如果真的真的很认真训练的话，它其实有可能流失率会非常的低。所以应该是说一定会流失，但是我们要想办法让它 hold 在那个地方。那肌肉姐因为是算是蛮厉害的3名。制足啦，就是你又上有高堂，下有这个小孩要照顾，所以你对这种都是很 care 的。那请问一下，你怎么样去顾你们家长辈的这种激励？好了，我跟公婆住嘛，那现在婆婆还在，然后我自己还有爸爸妈妈，都已经上年纪，然后因为我老公也大53岁，所以其实我要照顾身边这么多人，其实我蛮注重，我是用营养啦。对，但是我虽然自己不动哦，但是我会鼓励他们去动。那这样子，这样就没什么说服力的嘞。不要这么说。我听听看你的话术是什么，他们有被你说动吗？不要这么说，你有成功说动他们吗？有，他们挺好的。那你怎么叫他们？我老公都会去大安森林公园走2圈呢。
那我老公在家，他其实会动。我们家那些器具，我老公都有去做哦。你怎么教他做？怎么鼓励？没有啊，因为我觉得说我们要优雅的老去嘛。我们老了，至少你要走得动，不要人家扶你，造成人家的麻烦。我觉得这一点非常重要，自己的心态会比较好，是因为不然你会心情很郁闷。对，那你要知道，像我前一阵子，我婆婆，然后她在疫情的那阵子80几岁哦，然后有一天早上起来，她就摔断髋骨啊，摔断髋骨最严重。那我们只记得说摔断髋骨，老人家只要一卧床就完蛋。对，那我就觉得很恐怖啊。那你回家，那你一定要开刀嘛？可是80几岁开刀回家怎么办？更危险。那当然，我们就是把所有的床啊什么都把它换成医疗级的，好了，然后最重要的是怎么样？你要想办法让他站起来啊！你要知道，一个躺在那边，第一他也不开心，对，然后他也不舒服。那你要知道，那你要如何让他80几岁能自理？我不求他可以跑来跑去，不可能嘛，因为80几岁。那他如果能站起来，慢慢在家里走一走，去上厕所，不需要用轮椅搬来搬去，我觉得就省很多事，你知道吗？结果呢，我就用营养。我真心讲，因为我说实在话，我虽然没有运动，但我很会让人家吃东西。没错，真的。毕竟养很多人。对对，养很多人，所以我就用营养学，我就照顾他的一个营养，然后该补的胶原蛋白，该补的钙片，该补的蛋白质，我就大量的给他补充营养。不到一年的时间，大概7、8个月，他就在家里能站起来走了。超棒的，因为伤口复原的很好。对，然后他愿意动了，因为他站得起来，他自己也不希望自己一直躺着，但他走一走，慢慢走，所以其实。我婆婆虽然年纪越来越大，但她至少在家里是有自理能力的，太好了。所以我其实是有鼓励她，我用食物鼓励她们。其实老人家也不希望自己被认为是老人家，所以他们真的很希望自己能够走起来，可是有心有余力不足。因为呢，很多人三高，他要控制血糖，然后他们就把自己减肥得很瘦，可是反而就没有肌力，所以我们也要请步步老师告诉大家，如果他的肌力流失，那有没有什么样的运动可以给他顾起来？我其实会鼓励，其实长辈选重训，因为重训如果你认真做，这是美国的研究，做3个月就好，其实肌肉量是会往上成长至少1公斤。但如果说你是只做有氧，你的肌肉量其实它的要成长的幅度很小，那甚至如果他吃的不好还会下降。其实我们现场可以玩一个小游戏，这个是我们常常在社区做的，这个叫握力器。那在做的时候，他在测的时候，因为他会跟你的小臂的力量有没有关系，如果你的小臂是有力的，我们跌倒的时候啊，你会发现手就有力量会先支撑，对，手就有力量去支撑，就比较不容易，那你感觉超容易骨折的，是不是不应该用这个方式支撑？跌倒的时候要有一个两边，对，两边要有个护身倒法，对，是这样子吗？滚，用滚的，哎呦，是这样子吗？滚一下，滚一下，用滚的，最好长辈做得出来这个，对，很好，哎。我们等一下要请，真的，我们要请陈医师教大家怎么样安全的跌倒。来，我们先请那个步步老师教大家测。那等一下测的时候，因为它跟你的小臂力量有关，我会建议大家，你可以测你比较不常用的惯用手，然后手肘这边打直，然后用力往上拉。通常像我刚测出来是32.7，那以一般我们65岁以下的，其实女生有25就已经不错。那男生希望达到35，来，我们请子佑姐来当我们的这个子佑姐，我们要试试看。你想测惯用手吗？你想测哪一手？惯用手是右手。惯用手是右手，来，常常在煮饭的，对，要瞬间用力吗？因为要切东西，对，给镜头看哦，来，一二三，来，直接帮你测一下。定住了，来给镜头看，25.9，很棒啊，其实很棒，不是惯用手，这个数字很棒，那不是惯用手，你想试试看吗？来，好，来，一二三，来。很棒啊，26.2啊！所以子佑姐真的不用运动的，所以我们真的建议啦，这个长辈还是真的要做重训。我为什么这样讲？因为其实我自己的爸爸他就是那种很高很瘦的人，那他呢，所以那种人呢，他们就是大部分都是胖中广，没错。好，那他很怕自己有，因为老了很怕自己有肚子，所以呢，像他这种男性呢，他们都是想说，好，那我们就少吃一点，那他们就吃的很少。然后呢？虽然很瘦，可是他的脚就也变得很细。娇阿咖，对，就娇阿咖。娇阿咖对于老人家来讲，这是非常危险，也表示你的肌力不够。对，好，那所以怎么办？我们这个陈医师教大家同时我也要请你教大家安全的跌倒，因为很多人跌倒这个很重要。好，刚过学习表演的非常，我们跌倒大家最怕什么？骨折嘛。对。好，那几个地方，刚其实林宇讲到，我们最整天最害怕就这样撑地，对，真的，这样手腕这边远观的桡骨非常非常容易骨折，真的。还有两大误区，肩膀，
我们很多人跌倒，长辈之后手再也举不起来，肱骨骨折，对，或者是腰椎，哦，腰椎压迫性骨折，大家可能都有听过。那怎么办？大家哪里肉最多？屁股，对，所以你在屁股缓冲之后，又要像魏巡那样子，尽快的用旋转去把他的这个力量分散。我们可以慢动作教大家分解动作吗？所以说这样，屁股，但我这样就错了，这是标准错误。这是错误，因为你的手就会先折倒。大家都会第一个就先降下去，对，这样就错了。所以记得手这样子，哇，用手肘着地，然后当然这样子很有可能我们肋骨会不会出问题，但对我们西医来讲。肋骨相对还好，所以这样子哦，赶快把力量缓冲出去。好帅哦！对，明天去公园会不会看到一堆老人在那？因为其实我们要学防身的，老人家真的要防止跌倒，要学习跌倒。没错，我们大家科普一下，我们肌肉分两种，一种叫红肌，一种叫白肌。那为什么大家很重视重训？是因为我们四十岁之后，白肌就是负责这个剧烈运动的这个肌肉，它下降的速度会特别快。那重训可以逆转这个白肌的退化。但红肌很重要，所以大家不要忘了有氧运动。我们真的是要提醒大家啦，除了跌倒你要小心，那乐龄的运动还有很重要，就重点就是不要受伤。所以呢，我们请黄医师提醒大家如何不受伤。其实最重要的部分就是每次运动，我们要先知道自己身体的状况。例如说，这个长辈他到底有没有一些三高的问题，有没有骨质疏松的问题，或是他运动前可能他有一些血糖、血压的问题，会不会因为运动造成了低血糖的状况？所以要先看看自己身体的状况。再来是运动的时候，我们要有好的装备，就是在冬天要保暖，在夏天要透气，要好的运动鞋。最后一个就是说，在运动的时候呢，如果有任何身体的不舒服，例如说胸闷、胸痛，或是哪一个关节疼痛，或是哪里不舒服，就要立刻停下来。好，那潜在的危机教大家要来避免的话，陈医师会有什么建议？我们可以透过运动跟营养。那运动这一块，我会建议大家三个：一个肌肉力量、肌力；一个是平衡的稳定性；另外一个是敏捷力。这三个稳定性强之后，我们其实就可以避免这些因为这个注意力比较没那么好，记忆力比较差，造成了这些也许车祸的一些的状况。那你的部分要教大家怎么样暖身呢，布布老师？好，其实暖身的部分呢，我会建议大家，其实运动刚开始，如果是长辈来讲，先不要做有单脚离地的动作。那刚开始的话，其实最简单就是先从快走开始。像其实有时候我们如果在教室里面带运动啊，如果有老师带运动，他通常会让长辈，譬如说他要做一个单脚的这样的一个旋转的动作，练他的核心。通常我们不年轻人他可以直接做，那长辈我们会建议他哈，他其实刚开始在暖身，我们就找一个辅助的椅子，其实就是一个很好的辅助的工具，这样其实会达到一个比较安全的效果。所以通常像在社区里面，我们很常做椅子操。椅子操它是一直在椅子上面做，这是一个很好的暖身的部分。椅子操好像就几个动作，很简单，对不对？对，但是会喘哦。哎，你可以稍微示范一下。来，譬如说，请大家跟我做，来一二三，我们来开火车，轻呛轻呛轻呛，然后脚一起颠，脚要一起颠。接下来，我们现在早上起床坐了火车之后，接下来怎么样？接下来我们要来刷牙，刷牙怎么刷？我们刷牙竟然是跳波浪舞。对，没错，我们一起刷。我连牙刷这个其实就是一个很好的暖身了。那刷完牙之后。你会发现，你就要顺便洗脸喽。来，我们现在左边洗一圈，我们坐的是卧铺火车，就睡了一晚，是可以。我们要到目的地了，你会发现会有点喘，身体开始热起来了。对，这是安全的。那洗完脸之后，我们要下车了吗？下车没有？那我们来按铃，来有按铃在上面。按铃，这个也很重要，可以帮助时间。那通常手高于心脏，对长辈来讲，他会就稍微更喘一点点，它是属于中强度。对，所以基本上以心脏为分界点。那其实为什么要告诉大家平常这个运动的重要性呢？乐龄族特别要小心。那原因是因为这真的关乎你能不能保住一条小命。在危急的时刻，我们能不能够假霸离就是看这啊？好，我们要告诉大家哦，这个是最新的一个统计哦。他说全台湾因为车祸机车族的死伤，我们说肉包铁嘛，骑摩托车。好，然后如果呢你被人家撞倒的时候，通常就是看你的肌力有没有办法反应，让你哦，要么就是护地倒法。要么就是你马上站起来，要么就是呢你护住了你的重点的部位。好，如果你没有这个反应力的话，你可能就拜拜了。在去年呢，3000多人的死亡状况里面呢，有1/4都是高龄族群，死亡的里面是1/4。那为什么呢？最主要就是他们的肌力、平衡力跟敏捷的反应力不如人。就刚刚说的那三个力，甚至你走在路上都有可能被人家左转压到，对不对？他有时候回转到突然出来，哇！对，突然左边那个视线实
角，那给你撞到怎么办呢？哈，这时候你需要的三种力量，来，陈医师直接教大家如何来面对这个肌力、平衡力，还有灵活的敏捷反应力。肌力怎么训练？我们分上半身跟下半身。好，第一个来回的弓箭步，来，我们来做。好，我们 wish 来弓箭步。好，然后来起来，起来，啊，再往前，这不会太混乱。再往前，来，我们，再下来，我们就留 wish 来跟他做好了。好，然后再来，好，身体要成为好几个九十度，啊，而且不用撑那么久，因为长辈你的肌力不一定非常好，所以我们才说做一个连续动作，连续的动作。弓箭步，弓箭步，来起来，来，然后再往前，再往前。我跟你讲，有时候弓箭步哈，这个关键在这里，你的膝盖不可以超过脚尖。很多长辈这样下去，因为真的很多长辈都突出去了，没错。要跟大家讲这个关键，所以说我们要维持九十度，尽量让你的膝盖在脚踝的上方，所以这样就会成为一个来九十度，这里也是一个九十度，那这样子你就不会伤到膝盖了。髋部也是，大腿跟躯干九十度，这样我们包括我们腰背。下肢都可以练得到，哎，太棒！这是一个最简单的肌耐力的训练。对，好，那另外平衡怎么训练呢？大家有时候怕一练平衡怕说跌倒嘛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我们找一个，譬如旁边有一个可以扶的地方，来，墙壁、桌子，好，墙壁、桌子都可以。来，我们单脚站，我现在我晃来晃去，表示你的平衡力真的不太好。那有人说这样太简单了嘛？没关系，双手抱胸。哎呦，这个再难一点，这很难，这很危险哦。然后闭眼睛吗？大家量力而为哦。然后一定要确定隔壁有一个，大家医生不要影响我，医生。然后又有长辈说是太简单了嘛，那我们再加一个，脚垫起来。哎呦，哇，垫脚很难呢，这个相当困难的。有这么爱挑战的长辈吗？有，我们现在不要小看长辈，这维持几秒不容易耶，对，这个不容易，其实只要维持5到10秒。就已经相当困难，很吃小的时间，对，单脚，那这个做完再换另外一只脚，两边都要练。那敏捷力怎么办？很简单，左右跳，哎，那么像我一样，哇，对，左右跳，哎，就这样，然后大家跳个10下就好了，帮我怕你小腿拉伤。感觉适合配什么样的那个音乐？对，那你就当员外喽，哎，对，员外跟丫鬟，对，所以我们很希望长辈做运动要有趣。我常常在整间遇到病人问说你有没有运动，他说有啊，我每天都甩手甩2000个。甩2000个，我说这算运动，但你要小心，你肩膀出问题。然后我问长辈说：“哎，那你怎么甩？”我这样甩，真的，就是这样子，对，这样子不对吗？他全身，他说我全身都有运动到。对，但你的肩膀，我妈每天都这样跟我讲，他每天我扛着，看到他的背影，我想说哇，天哪，吓到哎，因为就哦很早就起来开始那边甩，这然后就听到。这样子，第一个，然后我就很担心他的手脱臼。对，第一个你下去，你膝盖，你看他们这样，哇，下去好下去哦，膝盖会痛，这第一个。第二个，他甩的动作其实很多，这样，哇，很用力的甩上去，甩到上面，对，这样甩这样，对，所以你的肩膀像魏巡那样子，其实肩膀的肌腱承受很大的，对，这边压力很大，对，年轻人都觉得压力大，长辈一直这样甩，我们真的遇过这样甩到肌腱受伤的，对不对？非常非常的危险，但是不是？比如说，我们不是说大家不能甩手，但请不要一天甩2-3千个，你把它当做你运动的一环，一天30下，可以，有开始我们就鼓励。那我们谈到了运动，那谈到了我们平常能够做的，要加强肌力、平衡力，还有灵活的敏捷反应力。运动的部分，好，那。营养的部分呢，也是要同步进行嘛，运动跟营养都不可或缺。我先问一下这个姬佑姐，你怎么帮你家人准备营养？我原则上就是基础的营养，就是鱼肉蛋奶，对，这些蛋白质是一定要有的。然后五蔬果，我觉得五色的营养素一定，植物蔬果是一定要有。那水果我就适可而止，因为以前概念不好的时候就给很多水果，现在水果我就挑着吃，尤其5点以后不让他们吃水果，怕糖分太高，因为果糖的糖分太多了。然后淀粉类的我们就挑一些五谷杂粮，就是不要太多的精致淀粉。你们家是吃什么样的米？我吃胚芽米，哇，好健康哦。对，因为胚芽米多一些膳食纤维，对，因为毕竟我们家台湾人，他们对口感这一点他们要求蛮高的，对，像我以前公公在的时候，他就对糙米他就不能接受，对，他们对太粗了。其实有时候你不要说他们口感不好的时候吃起来，每天吃到心情不愉快，好像也没必要。我后来就给他换白米，就是2-3天白米，偶尔给他胚芽米。我后来发现胚芽米他们接受度好一点，没错，对。我后来就是慢慢牙口比较好咬一些，对，而且比较香了。那最重要，我有学到一招，就是 A 菜。
加菠菜可以炒在一起。嗯，对，或者不同的叶菜类，不要说只炒一种。因为以前家里人多的时候，你菠菜煮一盘 ，A 菜煮一盘，吃得完。但是现在人口越来，像小孩都不在，那现在中午有时候是两个人、三个人，你要吃到多样，它是不容易的。是，直接变成综合蔬菜。对，然后炒一盘就好了。对，我就会用白木耳啊，然后山药啊、芹菜啊、香菇啊，这样子把它炒在一起，其实就挺好吃的。其实啊，乐龄族很多时候不只有肌力的问题，其实有营养失衡的问题。像我们就有病人是八十几岁的病人，然后因为牙齿不太好，所以我们就问他说：“那你都女儿你都给他吃什么？”他就说：“我就每一餐都给他吃白粥啊。”所以我爸爸就吃到卧床。我就跟他说：“千万不要，你知道吗？你把你爸饿昏了，所以完全没有体力。”我们的乐龄族其实他每一天所需要，例如说三份的蛋白质、五份的蔬果，其实都还是需要的，只是说因为牙齿的营养需求跟我们成人对他其实是一样的，只是说可能例如说可能本来比较硬的肉，你可以选一些像鱼肉啊，或是比较软一些，或是有些东西你可以例如说南瓜、地瓜、马铃薯来代替，就是好比较好吃的。但是他需要的五蔬果还是一样这么多的，所以很多长辈就是被孩子们饿坏了，就给他吃白粥而已。真的，对，再来。可是因为很多长辈他们真的是像我爸妈65岁以后，他们说真的胃口小，对，是真的，他们真的吃不下。我觉得其实有两个部分，一个部分就是说因为他们没有动，所以他们其实就不太吃得下。再来呢，长辈因为他需要的热量其实也没有那么，热量会稍微少一点，所以我们可能就可以把他们的主食可以减半。那再过来，因为长辈大概45岁以上，我们的消化酵素的分泌就会逐年的减少，所以有些时候呢，我们就会鼓励长辈，也许可以补充一点消化酵素啊，或是一些益生菌，让肠胃道比较健康。没错，其实刚刚芝佑姐做的很棒，我觉得她做了三件事情很棒。其实长辈哈，基本上他的蛋白质会比年轻人稍微再高一点。如果是年轻人，大概1公斤，我们会抓1克；那长辈，我们通常会抓1.2克，因为他的要更多，对，因为他的肠胃消化率真的不如年轻的时候。然后再第二个，我听到的关键哦，就是他的主食，我会发现他不是放精致淀粉，他刚刚选的都是一些蛋白质比较高的全谷。那其中前三名分享给大家，第一个其实就是要是鹰嘴豆，然后再来是红藜麦。然后再来就是扁豆。第三个其实长辈我建议他，如果长辈真的吃的不多，有的时候好的油脂，譬如说橄榄油或亚麻仁油，尤其是亚麻仁油拿来拌青菜，因为它里面富含 Omega-3， 对于长辈其实他年纪大了发炎指数会比较高。那亚麻仁油其实用来拌青菜，这个是超级棒，因为它是非常好的抗发炎物质。对，我刚刚其实听到很好妈妈的这个妈妈经是很用心的。好油，我有时候其实吃不够，我就会给喝植物蛋白，对，那我植物蛋白我会加油，对对对，我会把那维生素的部分呢？维生素的部分通常硬骨软骨的补充不太一样，那硬骨的部分我们着重在钙镁跟维生素 D， 那尤其是其实长者比较容易缺的其实是 D， 因为他们不爱晒太阳，所以你会发现他们维生素 D 比较容易缺乏。那我们可以从比较简单的干香菇是第一名，因为干香菇它需要晒太阳啊，所以如果我们晒不到太阳，我们就去吃干香菇或是干木耳。这个泡水之后营养价值也一样，对，一样。它简单冲一冲，你把灰尘冲掉，那个泡过的水其实可以留着拿来煮鸡汤、排骨汤，它那个鲜味就会出来。但是你不要买金针菇，金针菇无效，要晒过太阳的菇类。对。那软骨的补充通常就比较复杂，因为软骨其实关系到软骨的组成，所以大家耳熟能详的像是 UC2 啦、二型胶原啦、软骨素，那个就是跟软骨的这个所谓它的合成有关系。那会额外特别建议长辈，其实姜黄跟Omega-3 很重要，因为关节有一部分是我们老化的发炎反应造成退化性关节，那你希望能够减少这些发炎指数，其实姜黄是一个好东西。对，肌肉的部分呢，他们要额外吃什么？像我们年轻人在练身体，你健身吃的那一种，如果他是吃素，我会建议他直接选大豆蛋白粉，因为他已经把大豆变成一个很小的分子生态氨基酸。那如果没有吃素，他可以喝牛奶，就选乳清，因为乳清的效果其实是最棒的。那唯一要建议大家记得是30分钟以内效果最好进到肌肉细胞。那我们就遇到社区有30分钟，你说运动完之后30分钟喝，对，喝效果最好。那因为有些长辈他听到30分钟，他就想说啊，那我30分钟之后我就去买一个鸡腿便当，那个意义不一样。那个进30分钟进到肌肉细胞合成肌肉，它指的是30分钟进到肌肉细胞，不是进到嘴巴，因为进到嘴巴经过消化代谢，再进到肌肉可能又要再2-3个小时。
时，所以通常选乳清大豆蛋白，主要是因为它分子小，它进到肠胃道营养吸收速度是最快，直接补给，对，所以不是30分钟才进到嘴巴，那个效果没那么好，直接选小分子。嗯，很会帮那个全家人补健康的肌肉姐。那我问你，在饮食以外，你还会额外选一些营养品给你家人来补充吗？其实我觉得是必须的，因为有时候我们真的就是会吃不够。对，因为你吃不够的时候，有时候你又忙，没有时间运动。对，但是呢，我其实有自省的能力，真的医生我有哈。因为呢，我现在知道我一直坐着我会腰酸背痛，真的不舒服，真的，所以我就被年轻人讲了，哦，就是你们这种年轻人，姐动一下，动一下，姐，对，就是一直姐了半天。我说好，那你们怎么动？他说我们礼拜六啊，就5点多在大安森林公园，你又不会晒到太阳哦，所以你那个时候来，他把我不要晒太阳也帮我去掉，我觉得那盛情难却，只要跟着去，好像还可以，对，好像还可以，那我就去。我说那你们都在那边干嘛？他说姐，我们都是年轻的，我们跳塔巴塔。哇，你参加塔巴塔？塔巴塔是那个短时间燃脂很累，高间歇、高肌力、高强度，但是每次呢，跳完之后我就会开始 murmur。我就会开始 emo， 就说这样子真的很累耶，你很新潮，不舒服哎。塔巴塔真的很累，真的很累。我是说真的，他有一种动作是那种，真的很累啊，是，对，真的很累。好意思说30个哦，然后他们就会讲说你尽力而为，我也尽力了，但每个人都看你，你不尽力怎么也好意思？那个很累，没关系。我说好啊好，那我下礼拜再来。然后回去就开始躺，第4天好像舒服一点，第5天。好像可以动了，第6天就又要再去动了，你知道吗？所以我每次运动一次就要休息5天，然后第6天才可以开始走。他那个强度真的很高。对，所以我就说，你们这样不要了，那我第3次我就不要来。他们说姐，我跟你讲，他们运动完他们就开始喝果汁，然后说姐，我跟你讲啦，你就是因为都没有保养。那我跟你讲，我们运动完了之后，他说姐，你不要生气了啦，你不要一天到晚那么生气，我最好现在会就乖了。他说姐，来，我帮你灭火。这是年轻人的流行的这个东西。那年轻人他就拿了一包白白的，然后就这样撕开，整得蛮漂亮。他说姐，我帮你灭火。我说你怎样，我就脆呆没办。然后我就这样喝，还不错，酸酸甜甜的。然后我就说不错，我这样喘一喘，喝一喝是挺好的。心情蛮好的，我也要喝，我有想喝呀，好喝吗？好喝啊，香香的，因为我已经闻到味道，然后很香，是不是？很香。然后呢，来，而且最重要，这喝了有什么？就小果汁。我跟你讲，我就这样子喝，然后呢，我也没有什么感觉。然后说姐，这几包你带着哦，你每天喝，然后你下礼拜来，我再给你。然后我就这样子喝了几次呢，我发现，我身体灵活很多，很好喝哎。然后呢，最重要，我很舒畅，没有回到家里要休息那么多天哦。我以为它是果汁的味道，但它除了奇异果的或香甜的味道，它有一点姜黄的味道哎。林玉，你很恐怖，而且它的颜色是姜黄的颜色，是怎么回事？它里面有姜黄吗？你为什么会知道？因为它有一点点，但我喝成水果味，为什么我舌头坏掉吗？它有水果没有错，它有奇异果也没有错，它有姜黄，你知道吗？因为小朋友就知道我在会多了，他说姐，你就是因为常常不动，所以你身体已经失火了，所以它的姜黄就来帮你灭火。所以姜黄是灭火最棒的一个，所以里面有姜黄元素。对，它有姜黄的元素，所以我回到家里，就没有运动完那么不舒服的感觉，就比较舒服一些，然后就舒服很多。所以呢，姜黄是我们身体最棒的一个救火。对，所以我就这样喝一喝，我就觉得第一口渴了一下，很恶心，就是大家会担心那个味道很强。但它巧妙的融合在果汁里面，对，而且酸酸甜甜的，对不对？但我跟你讲，它最骄傲的是它有3大国际专利的一个认证跟成分。刚刚我们的营养师跟医生他们不是讲一些基本的维生素 D 吗？我跟你讲，它里面也有，然后还有他们刚刚讲的这些身体所需的必需的营养素，它里面都有。它的这些专利的成分，它是必须要经过33年、400多项的一个国际文献的支持，它才会有公信力，才会让你知道它有效果嘛。那你知道吗？它的第一个最重要，它是有西班牙专利的蛋壳膜，它帮我。你说它有蛋壳在里面？蛋壳膜啊，膜，它让我止损防火。哦，你知道姜黄，刚刚我不是讲姜黄帮你灭火了吗？所以我这把火已经灭掉了，对不对？可是呢，它要止损啊，它不要再让我烧起来，要防火，所以它有那个专利的蛋壳膜。你知道它，我们蛋。
里面你剥胎不是有一层薄膜吗？对，那薄膜。你知道那一层薄膜就大概0.07毫米这么薄，你知道它要35000多颗的鸡蛋才能萃取出1公斤的这个膜吗？天哪，很珍贵，太珍贵了吧？你知道为什么他们要花这么多的？那我喝这一包里面有几万颗的鸡蛋？没有关系，因为呢。它这个这么精细的这个薄膜，它为什么要花这么多精神去萃取？你知道吗？因为它的营养素实在太骄傲了，它有胶原蛋白、弹力蛋白，然后软骨素、玻尿酸、葡萄糖胺，它全部都有。那合理。对，所以它必须要萃取这样子，它让我们这样子吸收是会比较好的，而且比较快。然后它还有第二个，就是有日本的一个水解蛋黄多肽，你知道这个成分呢，它让我们打地基，固我的本。你知道固本很重要哎，因为你地基好，你屋子再高，你都不怕强震来袭，不怕摇。所以你知道吗？这个水解蛋黄多肽就是在日本呢，那种成长的小朋友的他们的营养素都一定要放这个成分。我跟你说，它就是什么，你知道吗？就是鸡蛋啊，小鸡破壳而出之后，小鸡是不是就会站起来？对，你知道它就是站起来走出蛋壳的那个最重要那个原动力的原物料。天哪！对，所以它这个蛋黄的一个多肽呢，它是在很多的营养素在成长的营养素里面很重要的一个关键。那它还有一个非变形二型胶原蛋白，就是很流行的 UC2。嗯，没错。那它就是润滑，就是补我们的水泥的逻辑啦，就把它卡住。韧度，对，因为钙片就是我们钢筋的一个逻辑嘛，它让你硬嘛。那胶原蛋白，二型胶原蛋白就是让你的水泥把保护了这个骨、这个钢筋，让你地震啊或强震来袭，它的韧度不会整个崩塌。所以我觉得这三大专利来讲，难怪我这样子运动之后喝一下喝一下，哎，整个人的一个舒适度，我现在真的不用睡5天跟4天，我其实第二天我就可以慢慢的再去动，战斗力恢复很快。对，我觉得有差啦，所以就变我就比较敢去动，你知道吗？所以我就觉得挺好的，而且我觉得这个很棒的是，因为其实我们，我觉得啦，我自己身边的长辈们呢，他们很，你跟他讲说吃什么定剂，他们都会很痛苦。你买一瓶一瓶的给他，他们都会，因为他们的食道吼可能就是也有退化，所以他们吞水吞什么都可能那很怕噎到，很怕呛到。哎，这种类型的喝的很适合长辈，很顺口，真的。因为你有个好处就是，我就会第一，我放在包包里面。你看它这样薄薄的放皮包，你再小的包它都带得出。很好期待啊！那给老人家，老人家其实说实在，他包的这么漂亮，你给他他也不知道你给他什么。那你就说，哎，你就这样当果汁喝啊，高价高价，你的零块买。其实你不用讲那么多，他喝了他其实舒服的他就好了。那你如果拿几颗定剂，他以为你要给他吃药，他觉得他生病，他就不舒服。然后呢，有一个点大家一定要很重要，就是以前很多老人家在补身体的时候，有一些那种葡萄糖胺的饮品哦，那个钠含量都很高，你知道吗？所以我自己在喝这样的一个饮品的时候，我就很注意它的钠含量，它是低钠配方哎，哦，很贴心，很贴心。所以呢，一天两包不用担心，连那种哦家里有在灌食的，你不用再去打磨，不用泡，你就直接。就可以，又很干净卫生，对，而且有额外的感染，一次一包就很 OK， 很方便，照顾起来也很 OK 的。那为什么从年轻人开始流行，你知道吗？因为年轻人做什么三铁啦，所以医生是年轻人，是不是？然后自行车啦，然后去登山去健走，现在很多年轻人都会做这些户外运动族群。然后呢，我觉得上班族一定要，对，久坐不动，因为不动，我就觉得这些人一定都要，久坐腰会非常痛，真的不舒服。然后有一些搬重物的一些年轻人，我觉得那以后都会有点状况。我觉得这样轻松补充是蛮好的啦，对，让你可以让身体呢打地基，然后灌水泥，通通都给它稳固，所以呢。适时的补充聪明的保健品，这个是一定要的营养品。而且现在呢，有很多的这种新的科技，让你呢可以轻松的，甚至连喝的都可以哦。所以呢，我们还是要与时俱进，了解更多的健康资讯，才可以让自己顾健康啊，顾得更聪明。没错。那今天呢，我们提醒大家这个乐龄族运动的重要性。那最重要就是我们希望啊，关键时刻呢，你平常所锻炼的这一些肌力。
平衡力还有敏捷的反应力可以救你一命。没错，嗯，那最后要给大家的提醒是，是的，今天的健康诊疗关键数字呢是150，为什么呢？好，我们要一起来跟大家，我们一起说150，我们一起说150，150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世界卫生组织建议了，就是65岁以上的乐龄朋友每周应该累计150分钟以上中强度的运动。但是要特别提醒所有的乐龄朋友了，就是当你要运动150的时候呢，你一定要确认自己身体的状况，有没有三高，有没有心血管的问题，有没有血糖的问题。过程当中呢，也要确认自己要有好的装备。如果有任何不舒服的话，就赶紧休息，千万不要逞强哦。每个礼拜150，平均下来一个礼拜运动5天，每天30分钟，还可以休息2天，周休日哦。不错啦，还是可以有自己的时间。但是我们还是要提醒大家，这个运动很重要，但是大家要评估一下自己的身体状况。先求有，再求好。好，那重点呢？这个事前的暖身，事后的收操都不可以少。那如果你真的时间有限，体力有限，请你从重训开始做起。当然啦，营养补充还有保健品，这都是必要的，很重要哦。恭喜今天健康零距离由全方位的帮大家拉近跟健康的距离，相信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本节目由金科生物面膜冠名赞助播出。